四月节似的呢。好了，谢谢谢谢，还有朋友送来礼物，鲜花，一会儿我摆一个圈啊。对，好这个。啊，谢谢谢谢谢谢，现场都有好几千的朋友，得五六千吧。我看这边还有朋友啊，嗯，辛苦了。这边也有朋友啊，谢谢。哇，好远好远，肯定很便宜那儿哈。那儿都不见，那是花钱来的，一千二百八坐那儿了。这儿我知道，这儿肯定稍微贵一些，这肯定贵啊，一千二百八坐那儿，你疯了吧你？你太有钱了，一千二百八你给我会怎么样都行，知道吗？什么钱都挣啊！真是的，真有意思。现场好几千观众啊，有十几个送礼物的啊，挺好。送的花儿啊，对，十几个送花儿，没钱没钱赚去，没钱。这有这么教导人家？就是没钱你坐第一排，臭不要脸你！长得还那么好看，哪个？行了行了，我说我这眼有点花。好了，不玩笑了啊！刚才这个节目叫做《同仁堂》。对了，我们后台不错的演员，逗哏的这位叫啊，不认识。蒙住了吗？于鹤珍，于鹤珍，于老师啊，啊，于老师，于鹤珍是捧哏的，叫什么？萧华，陈萧华。嗯，二位说的不错，下去休息一下。是，同仁堂，当当当当，好几百句啊，很溜索啊，溜索。下去休息一下，这场又把我们哥俩换上来，还是我们俩？这是我们第二次出台，这个舞台对我们来说，您别带着我。怎么这个钱您不想赚了？我不想赚了，我今儿累了。咱别闹行吗？就出一回就行。出现在舞台，第二次出现在舞台，是我们特别喜欢北京的舞台。是吗？北京的观众朋友们非常的热情，也懂，哎，对不对？白说了，我就是想鼓励大家呀，把这个场子弄得热起来，是咱们开心起来啊。有的朋友喜欢听相声啊，这是好事。是啊，有的朋友说了，相声就是一门生意。对，错误。看我这个迷之笑容多么有魅力，错误。那您能告诉我错哪儿了吗？相声不是一门生意，那是手艺。我头回听说这词。诈骗，花一千二跑这告状来了。花一千二坐那儿你觉得冤得很是不是？退票去啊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真有意思。等会儿啊，翻场的时候我再跟你过去跟你聊一会儿好吗？我在正经表演我的节目啊。还正经？哎，当行了，已经好几年没有演了，我现在很紧张，是吧？愣怕忘了。其实是手艺。什么叫手艺？庸位啊。庸位。嗯。好嘴。在北京就得说北京话呀。这是北京话吗？庸位，脸熟是一宝。脸熟。对了，嗯，咱们两个大家伙认识。是啊，哎，虽然这两年不怎么红了，但是曾经那是你。不说了吗？别带着我。行，嗯，但是大家脸熟，嗯，在电视上看的，呵，这不是那谁吗？谁啊？小岳岳。哎，你他就不换台了。哦，他就愿意看了，还有点流量。脸熟是一宝，那当然有流量了，当然了。对。你瞧这模样，裤衩着火，当然了。您这不他灭不了吗？当然了。是是是是，哎，您是火过，嗯。那生意是什么呢？您说说。生出一个主意来赚您的钱，这叫生意。哦，这么解释。生意又叫买卖。有买有卖。买卖分很多种。您说说。有让人的买卖，不让人的买卖，抬头的买卖，低头的买卖，气死三条人命的买卖，有很多种。哦，这么多种。当然了，您给我们细说说。先说这个抬头的买卖。哦，抬头现在不多见了。哦，过去有很多。好嘴啊。现在真的不多见了啊。现在不多见了。哎，原来有那糊顶棚的。
啊，过去住平房嘛。对了，那平房那个顶棚啊，需要人去糊顶棚，宣纸糊棚嘛。他需要抬着头干活，是吗？站在梯子上。哦，梯子。本家站在旁边。哦。嘴里跟人家聊天，手里干着活，眼睛往上看，是那样吗？当然了。是啊。我给您消息消息。哦，好，消息消息啊，模仿。啊、哦，大爷呀、啊。还以为你们没来呢。那姑娘们就算了啊，听着我这瘆得慌。大爷呀、啊，大家庭，嗯，我跟那么多人聊，我聊不过来呀。那是，那别聊了。哎，说出来，不尊重。大爷呀、啊，就您这个顶棚啊，也就我给您糊。是啊。这换了旁人呐啊，糊不了这么好。你下班吧，走吧。我怎么突然就不红了呢？这换了旁人呐啊！我有麦克风，糊不了这么紫米。嗯，这换了旁人呐啊！怎么样啊？糊不了这么周整。是啊。你看我给您糊这个怎么样？那真是刮风不透，火下雨不漏。好，多少年呢？怎么样？都不会皱。嘿，哎，怎么样？是抬着头干活。哦，不耽误干活，不耽误聊天。这是抬头。不不不，现在得讲究啊，说话你得瞧着对方，尊敬他。人家是糊着棚，低头跟人说话一样。您的意思尊重本家？哎，对了，拿眼睛跟人家聊天，你得有交流啊。不合适。合适。再来一回。再来一回。嗯。大爷啊，还是他们家。嗯，就您这个顶棚啊，啊怎么样？也就我给您糊。是，这换了旁人呢啊。怎么样啊？糊不了这么好。都好。这换了旁人呢啊？大奶奶回来了，你看。糊不了这么紫米。是是是。这换了旁人呢？怎么样？哎呀，我怎么也糊不了这么周正。是，你看我给您糊这个怎么样？刮风不透，好，下雨不漏。嗯，你用多少年呢？啊，都不会皱。是，你看糊着糊着啊，怎么样？天可就黑了。对，怎么天黑了？把脑袋糊顶棚里了。嚯，它掉在那儿了。这活能这么干吗？这不能这么干，对不对？那什么低头啊？低头的买卖啊，修脚的。哦，现在也有那修脚的。哎，对，现在也有啊。啊，过去也有。是，哎，修脚的低着头，手里拿着人家的脚啊，跟人家聊天。是吗？边修边聊。边修边聊。是那样吗？一般都是外地人。哦，说话有一点点口音。是，保底人多。我给您想一想。是是是、啊，大爷呀、这个答应他也是有口音的啊、大爷呀、哎，老乡啊。揍您这个脚啊！揍您这个脚，也揍我给您修。是喽。这换了胖人呐？怎么样啊？修不了这么好。是。这换了胖人呐？怎么的？修不了这么紧密。是嘞。这换了胖人呐？怎么样？修不了这么周正。哎呀，这换了胖人呐？嗯。非得把脚趾头给您修下一个去。嘿，你看看，低着头干活。不不不，眼睛看着您的脚。行，干嘛这表情？这是，不是？这个就不用非得看着脚了，但那位躺着呢，你学会抬着眼皮看看人家，对着聊两句。您的意思是跟谁聊看谁？哎，对对对，尊重人家。这个也不用那么高那么矮的，这不合适啊。合适，来一回，您来来。行行、啊、行，都是上帝，嗯。一会儿我再演一遍，好吧？修脚专场啊，大爷啊，哎，对，揍您这个脚啊，也揍我给您修。是，这换了胖人呐，怎么样？修不了这么好。哎呀，这换了胖人呐，怎么样？修不了这么紫米。是，这换了胖人呐，怎么样？修不了这么周正。是，换了胖人呐，怎么样？非得把脚趾头给您修下一个去。嘿，你看我给您修这个怎么样？五个都木了。哎，对，改机器猫了，这个五个都没了。对。这不好看吗？这太难受了，这对不对？哎呀，大爷又来了！你非得致残疾吗？是吧？不是，我答应人家了呀。哎，行行行，换了胖人呐，修不了这么好。
必须从大爷开始。时间有限，这都8:30了。大爷有的是时间，加钱也没用。急死我了，大爷呀，就您这个脚，就我跟你修，换了怕了，修不了这么轴的，换了怕了，不行，5个多目了。对对，愣来。赶紧说完就、啊、还来不来了？不来了，不来了，不来了。前面是差不多了、啊、对对对，你们票价那么贵可以了啊，那个珍惜时间吧，这是低头、啊、低头的买卖，是是是，还有气死3条人命的买卖。怎么还有这个买卖呢？这叫当铺。哦，当铺，过去叫当铺，现在叫典当行。哎，对对对，现在路边还能看得见有典当行。过去有这么一个电视剧叫99归一，讲的就是这个当铺的故事。是，我给大家简单的陈述一下啊。好，一进去之后有一个特别高的栏柜，栏柜特别高。有的人说栏柜应该是这么高啊，就顶多到这儿啊。对，顶多到这儿了。嗯，他那个比人还高。干嘛那么高啊？为什么这么高啊？有原因，因为这个您说说，掌柜的特别气人。掌柜的气人？唱当的这个人特别气人。那有什么气人的？比如说最早没有这么高、嗯、就也就这么高吧，正常嘛。人家来当一个扇子，当扇子，先生，嗯，你看这把扇子，为什么来当当？就都等着用钱，穷人嘛。他拿过来，嗯，唱当，拉长音儿，拉长音儿，这他们这行的规矩。为什么呀？旁边有一个写当的，让他注意这儿来人了。哦，写当票那位给人时间，哎，哦，当多少？你要不换节电池吧？就这样拉长音儿，和丢转似的。这位听，哎呀，这个东西，嗯，你给写10块钱吧。啊，10块钱不会。10块，干脆。啊，当了。不要。不要你干脆干嘛？要不说他气人呢。哎呀，那您给多少钱呢？多少钱？5毛。按提成来的。我努力了，真的。少说话、啊。他们不乐。多少钱啊？10块钱东西给5毛钱？是是是。我抽死你！给一嘴巴。拿起扇子，人家走了。那你追他去？追不上，这有栏柜挡着呢。哦，栏柜嘛。怎么办？嗯，想一个办法。您说。把这个柜台呀、啊、长高一截。啊，就不好打了。第二天又来一位。又来一位。比如说当扇子。还是扇子。先你瞧这个。是。当多少？真难来的，您呐，嗯，10块钱，10块钱，10块干脆，哎，多少钱吧？不要，您说说，多少钱？啊、嗯，4毛，你捣乱吧，又便宜1毛，多少钱？啊、嗯，10块钱东西给4毛钱，是你要昨儿来多好，我抽死你！哟呵，又一嘴巴，拿起扇子人家走了，嘿，再看这边他又抽我，哎呀。追也追不上，是拦着呢，只能把这个柜台呀、啊、再长高一截，省得挨打。第三天又来一位，来一位，大高个儿，倒霉催的，像瞧这个，啊，还是上当多少？想起脸疼来了，10块，10块，10块干脆不要、啊。那你给多少钱？多少钱？3毛7分5。好张头，我让你们猜，多少钱？3毛7分5，3毛7分5，啊，我抽死你、哎！拿起东西人就走了。好家伙，再看这位还是追不上，那是，只能把这个柜台呀、啊、长得特别高，也为自己安全，比人还高。哎呀，哎，当铺的这位掌柜的，嗯，说话拉长音儿，包贬人家东西不好，狠狠地往下压线，他们这行的规矩，还得包贬人东西啊！就因为说话拉长音儿，还闹过笑话。您说说。有这么一位掌柜的，嗯，前门大栅栏买东西，嗯，买完了东西要走，想打车，哦，可不是现在的车啊，是黄包车、人力车。人力车去哪儿啊？想去天桥啊？没多远，没多远。嗯，人力车的主人呢，旁边看人家下棋呢。啊，他走过去问这辆洋车是谁的？问吧，一般老百姓这辆洋车谁的？对，都这么问。是他走过去，哦，还得做派。这辆洋车。水滴啊，外国人啊、嗯，拉长音是，洋车的主人吓坏了，怎么呢？哟呵，怎么了？摁着车干嘛？我的啊，我还要呢。嗨，
以为当了呢。拉我前门要多少？多少？不要钱啊？不要钱？不要钱？这儿就是前门。哎，这嗨，原地踏步呢。I'm sorry。 嘿，这难听啊。我说错了啊。对，你说去哪儿吧。拉我天桥要多少？多少？大哥啊，你要走着去，早到了。嗨，太耽误时间了。怎么这么费劲呢？啊，四毛钱啊。四毛钱。怎么？您坐还是不坐？对，不给话。怎么呢？绕着这个黄包车转了三圈啊，说这么一句话。说什么呀？胶皮不好，回头放炮。他走了。你包庇人家车胎不好干嘛呀？他说人东西不好、啊、他不坐他也得说人东西不好、嗯、哦，就走了。对了，这毛病毛病。嗯，我对这个啊薛微有些研究。你挺有研究的。薛微有些了解。挺了解。拥为我们后台还拥为有一位演员叫李文山。哦，李先生。李文山的父亲李小山想当初。您没有没有，这家里倒着来。他父亲叫李小山呢。他父亲行三、啊、李三爷。三爷。嗯，李三爷想当初是一个无业游民混子啊，想找工作，找来找去找来找去，找到一家当铺啊。问问吧。那很多年前，他年轻啊。对，他父亲有一个毛病。什么毛病？说话慢。又天生的。天生的，就跟拉长音一样。嚯、哦、经理问他，嗯，您都能干什么呀？都能干什么呀？什么都能干。这是他说的什么都能干是什么意思呢、啊、擦个桌子扫个地碎活杂活他能干、啊、零碎活。经理误会了哟、啊、这位什么都能干。是说话还拉长音啊，甭问呢。怎么呢？别的当铺干过哟，想跳槽上我们这儿来。哇、哦、行了兄弟啊，你呀上我们这儿上班来、你看三柜。三什么叫三柜？有的朋友说什么叫三柜？嗯，分头等柜、二等柜、三等柜。您说说。头等柜房契特别值钱的东西。哎呦，头等柜去当。是。二等柜珍珠玛瑙、哦、一些个首饰、金银玉器。二等柜去当。是。三等柜就是平常老百姓家里用的东西。日用百货。穷人用的东西。是是是。三等柜去当。哦，你看三等柜吧。挺好。把他叫到后边，跟那个写档的先生俩人一认识。哦，俩人工作嘛。给他一个板凳。干嘛板凳啊？不是坐啊。啊。站到板凳上。要不够高。哎，露出一个脸来。小脑袋。往那一呆。是。就上班了。那不挺好吗？就这么简单。嗯。朋友们，没有不开张的油盐店。过去穷人多。真来了当东西的了。是。人家当个什么呀？什么呀？挠脖。挠铜铲。哎，铜铲。你当这个呀？哐哐，就那个铜铲。对呀、啊。哎，人家家里老母亲病了，急等着用钱、把吃饭的家伙给当了。这位干什么呢？戏班出身。哦，戏班乐队。乐队。哎，把吃饭的家伙给当了。您看看，蓝布包着。是。心情很沉重。对呀、啊，母亲病了嘛，谁乐意当东西？哎，走你。就晃。你再给递过去。递上去了。嗯。啊，这位，哭。三爷。来买卖了。你喝。这么快就来买卖了。是是。当多少？你上来就吆喝呀，三个字可就吆喝出去了。是，唱出去了啊。说完之后打开这个蓝布看东西。坏了。怎么呢？他不认识这个东西是什么。这么大岁数人不认识这铜铲啊？那位大哥笑了。很正常。那是得回厂安静。很正常。因为什么、我们看戏的时候 看不见乐队啊，乐队得侧幕条，侧幕条有的时候是在乐池。哎，对对对，他用的是那个锣鼓场面，没见过，没见过，这个很正常。哎呦，唱出去了，当多少已经唱出去了。对呀、但是他不认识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你说、大哥，这东西我不认识，您拿回去也不行，偷一桩买卖呀、经理一双眼睛盯着我呢。哎呦，我得给他看看，怕失业。怎么办？他很聪明，这有什么不认识？他问人家当多少啊？他狠狠地往下压价。哦。本家就不当了，那不挺好吗？你拿起东西你走，我等下一位啊，就不用说这什么东西了。多好的主意。好。当多少？多少钱、这个东西挺贵的。是。20块钱东西您给写10块钱吧，少当少输。10块干脆。多少钱？不要。多少？我猜到了，这是你们的、这行的规矩。是。您说给多少钱吧。多少钱？5毛。
这行的规矩啊。多少钱？五毛。十块钱东西给五毛钱？对，还打不着，问题是。我当了。哎呀！他当了。这五毛钱你当他干嘛呀？这兄弟，你稍微等一会儿。哎，对，都不相信自己听没听见呢。你是什么？我当了，当了。我母亲病了，急等着用钱，五毛钱也是钱，我可以抓几副药。哎，行吧，五毛钱也是钱，赶紧唱当。孝子，赶紧唱当。嗯，最难的就是唱当。这有什么难的？因为他得唱出这个东西是什么来。哎呦，写当的先让写出来。哦，写当票，拿到后边。哦，是是是，当票给人家去拿钱。好，都是这个流程。嗯。写那没办法了，是啊，写准备好了。哎，写当还挺开心，写当是一个比较开心的人啊。对啊，准备好了，是说吧。写缺钩短拍现编、哦、编出来了是吗？缺钩短拍，缺钩短拍，救火用的铜草帽一对。救火用的铜草帽还成对儿了，大哥，铜草帽，那是铜的呀还是草的呀？那谁知道啊，还只能救火的时候用。哎，对对对对对，那是铜的话那不得烫死吗？哎，这嗨，还一对儿啊。对对对，俩人一块儿救。我天哪，真有意思啊！多少钱呢？多少钱？五毛，倒是也不贵，真便宜，倒是也不贵，真有意思，我喜欢你的。嘿，刷刷点点写完了，收获也没分。撕下来递过去，这位接过来，当东西的，这也泛滥，铜草帽，哈哈，还救火用的。嗯嗯，我救过火呀。是，可我没戴过它呀。戴烫死你！这个人真有意思。哎呀。你说相声的吧？你是？你说这个嘛？你还是个逗哏的，也就逗哏这么缺德，嗯。逗哏的幽默，对不对？对，逗哏的没文化，嗯。拿着五毛钱回家了，嗯。转过天来，这位又来了。干嘛又来了？五毛钱不够用的呀。他得治病。这回呀、嗯，当的是单皮鼓。哦，就戏台上的单皮鼓。哎，笑大，就那个蛇皮蒙的那种。哎，蓝布包着就过来了。还是得蓝布包。这回呢心情稍微的好一点点。这有什么好的？来啊，不是你啊，我找铜草帽。呀呀嘿，三有外号了。他给的少，但是这个人嗯幽默。行啊，你夸他干嘛？三爷过来了，往板凳上一站，照影子，仿佛见过你。哎，对对对对，别废话，嗯，走你。看这个蓝布赶紧打开，小心翼翼。坏了，怎么呢？还是不认识。对，就没听过戏。嗯，按照昨天的方法来压价，狠狠地往下压价。是，当多少？考虑考虑。四十，蛇皮的。四十干脆，我知道你不要。哎，对，不等说话了。我也是瞎报。哎，对对，抄上算。那就四毛。还有降一毛，四毛，比我猜的少一点点，最多少一毛，少一点点。哎，好吧，是，我当了。啊，大哥，四毛也当，你要不要再想一想？这没有劝人家的，这价都砍完了，你劝人家干嘛？不想了啊，再想我妈都快死了。对，你这么当下去，早晚得死。来吧，哎呀，来吧。来吧，写当吧，写唱吧，哟呵，来了，早就准备好了。我真是最喜欢跟你在一起上班。是啊，铜草帽一对儿。哎呀，昨晚回去跟我媳妇一聊啊，我们俩一宿没睡觉。嚯，太可乐了。哎呀，救火用的。哎，对，还一对儿。哎，对，我跟我媳妇说了，嗯，我们这辈子，嗯，一定要买一对儿。哎，这俩作死呢，这是。这有意思，赶紧唱当、哎、我等不及了，我等不及了，来吧，去死吧你。对，来吧，唱。这是什么呀？岁暮传旧，
木头。钉子拼凑。钉子拼凑。钉子拼凑，一圈钉子吗？哦、钉子拼凑。旅行。旅行用的小皮洗脸盆一个。小皮洗脸盆人物还挺清楚啊，你让我缓一缓，太可乐了，太可乐了，小皮洗脸盆啊，皮的，是能装水吗？对，装不响了，平时不能用，旅行的时候才能用，是不是？哎，对，旅行用的小皮洗脸盆啊，我的天哪，哎呀，我媳妇得笑死。都顾及到、太可乐了、太可乐，多少钱？4毛钱。4毛，便宜。哇塞，真便宜，真便宜，太可乐了。旅行用的小皮洗脸盆，我眼泪都出来，我眼泪都笑出来了。哎，是，刷刷点点写完了，撕下来递过去，这位接过来。啊，就犯愣。小皮洗脸盆，还旅行用的？我旅行过呀。是。我没拿它洗过脸呢。废话，洗过脸不能用了。我都冤得慌啊。嗯。你真有意思。呀呵。你一定是个逗哏的。多不要脸。你太幽默了。哎呀。我甚至有一点点喜欢你。算是他俩粉丝，你说。这位就回家了。是。转过天来这位又来了。怎么又来？不够用啊。钱不够用。老太太坚持3天了。哎，这回烫一面锣。哦，戏台那锣，一面锣，哦，蓝布包着，是还蓝布。这回来的时候呢，啊，心情有一点愉悦，嘿，对，哎呀，你很快就有一个新名字了，当铺该起名轩了，哎，啊，不是你，这谁呀、啊？我找童草帽，啊，小皮洗脸盆也行，嘿嘿，认准了，啊、三爷正在里边吃饭呢，啊，三爷有人喊你，啊。碗差点没掉地下，好，饭碗快砸了。我猜啊，是他来了。对，心有灵犀了，还。我那阵果然没有猜错。对，答对了。对了啊，找的就是你。来吧，啊，打开，这回速度很快了。啊，那是，赶快看看吧。还是不认识。对，怎么办呢？还是不认识。当多少无所谓。嘿。头回当铺这么开心，嗯，无所谓，嗯，那就2毛。好，又砍一半。可以，可以，嗯，这不重要。是，赶紧唱当。对，妈，这妈也不重要了。我都等不及了。哎，对，我也等不及了。嘿，这俩人挤得死他。我也等不及了。哎呀，太可乐了。是，小皮洗脸盆。嗯，昨天晚上跟我媳妇一聊，啊，我媳妇又差点没笑死。哎，对，一宿没睡觉，赶紧唱当。两宿没睡。这是个什么东西？我都等不及了。哎呀，来吧，快唱吧，我也等不及了啊。你们两个人啊，怎么样？都去死吧。那你也得唱啊。行。来，这是什么？瞧瞧。快。嗯，废铜烂铁打造。野炊用的大铜饼铛一个。我头回听说饼铛有铜的。嗯，今儿又乐一宿啊，3宿没睡了，快。什么？啊，大铜饼铛？嗯，那能烙饼吗？放上去不就糊了吗？对了，该薄脆了啊！这有意思，铜饼铛、铜草帽，你啊，一家人。嘿，小皮洗脸盆真有意思。是，多少钱呀、啊？嗯，2毛，真便宜。刷刷点点洗完了，撕下来递回去。这回接过来，同样的表情。野炊用的，嗯，大铜饼铛，是，太有意思了。对，太有意思了啊！你等着啊，我现在就找东西去。嚯，当上瘾了。这位当时就回家，2毛钱都没领啊，钱都没要。钱都没要，妈也不要了，当时就回家找东西去了。是，他妈在家。哎，对，老太太死在当铺手里了。就说了、哎、妈，你先等一会儿啊。嚯，我一会儿去，我先去听段相声，太可乐了。这是孝顺，这不孝顺。好的，对，多久？很快，很快。多久？
赶紧找，找来找去，找来找去、啊、你还别说什么呀，真找着一样东西。什么东西？帽镜。哦，过去那小帽镜现在不多见了。是是是，打这边看是个镜子，对，打后边看呢是木头，这镶的木头上，哎，镶的木头里面，哎，抱着就过来了。是，哎呀，抱可是抱啊，嗯，镜子冲着自己，怕脆了，怕脆了，嗯，别闹啊，别闹，你一会儿就有名字了。哎，行行，而且有个新名字，哎呀，跟孩子似的，我都等不及了。哎呀，走过去了，是，这次心情十分的高兴。哎，三爷呢？三爷就知道三爷了啊，童草帽，哎，快快快，永成，嗯。其实啊，我没走，对，还不如走呢。我猜你今天就会来。哎，对，有这能耐算命就不好。别废话，佟草帽、啊，走你。哎呦呵，递可是递过去了啊，背面冲着三爷。那木头面冲着他呀。你瞧，还是不认识。他这也不认识，怎么办？啊，当多不重要。哎，对，不重要。一毛无所谓。哎，对，不给钱都行了，看这意思。不要钱都没关系。哎，对，我倒要听听他叫什么名字。说吧，快点，我等不及了。等不及了，我也等不及了。哎，这行了，我也等不及了。没他不热闹。缺砖短瓦。缺砖短瓦。木头小影呗一个。打后边看像一个木头小影呗。小影呗。这位一听怎么着？啊、嗯，木头小影呗。木头的。那过两天秀珍四合院要不要啊？嚯，还添呢。这有意思，多少钱呢？嗯。嗯，人家说无所谓。哎呀，他得收档啊，他得收东西，他得把这个东西收回来。是，这一收不要紧，怎么呢？把这个帽镜啊撞过来了。哟，一转镜子冲着自己了。是，把里边东西都给照进来了。啊，他以为是一回事呢。啊、一回事，别忙，还有。还有，内有八仙桌子一张，椅子两把，暖瓶一个。哎呦，那有一人，是，好像是我。哎呀，我怎么瞧他？啊，他怎么瞧我？是啊。哦。这是个镜子呀，瞧出来了。